嘛，就让包口家那种哎，家那种，两弄多，今年你们两弄啊？可以，就是这。我那弄啊。你跟谈两句嘛，打电话跟谈两句嘛。弄把那喊来。这边嘛，这边光线好点。我那裤儿吧，最好。不好的，就到铁头上了，没得关系，扎死的。没到弄嘛，没到火柴一弄。路上那会儿的家？路上那会儿的家，路上那这个寨子叫哪？这叫芦塘嘛。芦塘嘛。我龙门嘛就是。北蒙。头的近的那么。吹角这样的呢，来海路，底下的北海天，不是来海路说啊，我说了，龙腾坝嘛，路说中超，要用的呢，啊，路说路蒙的要那户嘞，哦，路说路蒙有一啊，哦，这哪个来的了？这容啊，很容啊。容。搞么就多米牛啊？就是熬多年就。熬多，一多多。哎，熬多多，多那就多，不养不跟的了。哦，么一多养。但是呢，古月叫来他被叫了蒙单，现在不包。对面都跟背后的家。跟背后晒。晒。哎。你得么个要弄到？啊？你火星机个弄知道？司机个包住吧？司机个弄到弄知道？司机就是我们相见。我们刚刚相见。内海的家？北海是，刚刚相见嘛。头沙步道。头沙步道。头沙步道。哦。头沙步道。好那要整路蒙啊。其他的可以跳头的噻，这个。高的可以跳的，应该是可以跳。高大现在高度最高啊？啊？高度最高了。高坡更大。我毕业了。毕业了？初三毕业了。哥，中专毕业？初三。初三毕业。哦，那个 middle school。个熊脚，用好个大那个。哦，对。腿一跳就不习惯的。看龙啊！看龙嘛。